棒，好棒！东方艺术团，优秀。哦，优秀！东方艺术团表演。卡当卡顺天湖东方艺术团表演。
鸡头拿大刀后，关刀关刀，鸡头拿关刀后，大刀，鸡头拿关刀天后宫，八点半，鸡头拿关刀，鸡头关刀，北东九八当发瞬间五鸡头拿关攻杀刀，关攻杀刀，正头攻杀的那个，对，好。你不要动我。要进我。正头很长很多。晚上6点到晚上12点。对，我们长正头。正头很多。今年真武店绕境活动第3天。
艺术团编跳舞蹈表演。要表演拿皮跑，随机指挥。较大声会惊到。好了，好大。哦，桃园第六线，现在有桃园和乐线，到南滚线那边，先从桃园来的，桃园第六线。要表演拿平板啊，可以参加天然的艺术庙会，还有高级艺术，双方面互通。上一次，现在不是双方面互通。前面三圣宫嘛，后面8人大轿，再加上小轿，有9个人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对头，对。的调子没有污点量音线，这样有污点量音线，这样先来。现在已经有点熟了，镜头正常化。好了，这边在这边要这边啊，大家爱一个。阵容很庞大的姑娘在说，他那个牛肉饼然后他要给这个科研的效果好，还有他三个，他是好了，好了，
乡镇。马英九总统送影片心灵真影片绕境活动第2天。绕境活动第2天。今天国历10月。非常不错。这应该不是景物。